陈家小子，你不去码头卖苦力，还你老爹欠的债，天天站在这看空气干嘛？还卖啥苦力？我要卖风。陈家小子，你读书读傻了吧？风能卖啊？真是有辱斯文。圣人云：脚踏实地。你一个连半个功名都没考上的穷酸秀才，如今连脑疾都患上了。风若能换取碎银几两，我王某儿把这折扇生吞了。陈疯子，周家的阎王债可是要命的，我看你是吓得失心疯了，想去牢里躲债吧？你这细皮嫩肉的，怕是挨不住周管事两板子。可惜了陈老汉一辈子老实，生个儿子却是个疯子，这陈家算是彻底绝后喽。笑吧，3天后我让你们都心服口服。这什么情况？我不是正在给学生上物理课吗？我这是在哪儿？哥，你终于醒了。你发了3天高烧，我还以为你跟爹一样不要小雅了。大前王朝青山县，父亲病重借了周家的印子钱，半个月前咽气了，现在人死债留，这开局真是地狱啊！哟，陈大秀才醒了，没死就好。你要是死了，我这笔账找鬼要去。周管事，求求您再宽限几天，我哥刚醒，身体还病着，我们一定会想办法还钱的。滚一边去！这里有你个小丫头片说话的份儿吗？有事说事，别碰我妹妹。行啊，几天没见骨头变硬了，那咱们就明算账。你爹生前为了看病，从我们周家借了10两白银，按照我们周家的规矩，9出13归，加上这半年的利滚利，连本带利，一共30两白银。今天必须结清。10两本金，半年时间，利滚利变成30两。周管事，你们周家这复利算法，简直比高利贷还要不要脸。大钱律法明文规定，民间借贷月利不得超过3分，按3分算，半年利息顶多1两8钱。你这30两是怎么凭空捏造出来的？少他娘的跟老子扯律法！在这青山县，我们周家的话就是王法，白纸黑字的借条在此，上面还有你老爹的画押。今天你要是拿不出30两银子，老子就砸了你这破房子！你随便砸，这屋子里的东西加起来卖不到半两银子。你们周家要是喜欢收破烂，尽管拿走。管事，这小子耍赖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让我先打断他一条腿。房子虽然不值钱，但人值钱啊。陈策，我给你指条明路。你妹妹今年虽然才16，但模样还算周正，把她卖进我们周家当个烧火洗衣的丫头，这30两的债就一笔勾销了。这卖身契我都替你拟好了，签个字就行。哥，我不去，我不要去周家。周管事，你这算盘打得太响，吵到我的耳朵了。我妹妹不卖，这30两我还你。你还？你拿什么还？你这穷鬼全身上下连一个铜板都搜不出来，去大街上要饭，你要100年才能要到30两。这疯子怕是真烧坏了脑子，还以为自己是哪家的少爷呢。3天，给我3天时间，30两白银，我陈策1分不少的奉上。3天，你就是在街上抢也抢不到30两。你想拖延时间跑路，老子今天就要带人走。周家在青山县好歹也是有头有脸的大户，若今天强行绑走良家女，传出去说周家强买强卖，不仅名声扫地，还要吃官司。我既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敢说3天还清，自然有我的门道。你有个屁的门道！整个县城的商铺都不会雇佣你，你拿什么赚钱？我说了，我要卖风。卖风？你把风装进麻袋里卖给龙王爷吗？我看你是彻底疯了。这就不用周管事操心了。敢不敢跟我打个赌？3天为限，如果我拿出30两，借条当面私会2清。如果我拿不出，我陈策的命还有这宅子的地契，全是你们周家的。你要怎么处置？悉听尊便。管事，这小子疯得不轻，但这宅子虽然破，地皮好歹也能值个几两银子，加上他的命，咱不亏。3天时间，他就算长出翅膀，也变不出30两。
好，你既然找死，我成全你。口说无凭，立字为据。我倒要看看你3天后怎么卖这破风。契约已成，现在带着你的人滚出我的房子。3天后的正午，带着借条来收钱。算你小子有种！我们走。3天后，老子亲自带人来给你收尸。哥，你疯了呀！30两，那是30两银子，你去哪里弄30两？你是不是真打算3天后把命赔给他们？小雅不值得你这么做。傻丫头，哭什么？哥哥既然敢签这个字，就有100%的把握。你记住，从今天起，没有任何人能欺负我们兄妹。周家不仅拿不走我们的命，以后还要看我们的脸色吃饭。可是你说你要卖风，风怎么卖啊？风又不能吃。小雅放心，哥哥我自有办法。小雅，别哭了，去帮我打1桶水来，然后把家里所有能找到的木匠工具、刀具，还有那几张牛皮全搬到院子里。哥，你到底要做什么呀？我要做一个能吞吐风暴的怪物。我们的第1桶金就从那个濒临倒闭的老铁匠铺开始。现在，开工！哥，你画的这是什么呀？这叫双洞活塞风扇。你只需要知道，这东西造出来能吹出比咱们青山县刮的最猛的邪风还要大10倍的妖风。可是哥，咱们连饭都吃不上了，你造这个能当饭吃吗？周家的人3天后就要来收命了，咱们是不是应该先挖个地道跑路啊？跑？你哥我的字典里就没有跑这个字。这木箱子造出来，别说周家，县太爷都得给咱们送钱。哥，那你造这个大风箱需要什么东西啊？咱们家现在连1根完整的房梁都没有了。需要结实的干木板做箱体，需要粗大的毛竹管做进出风口，还需要最关键的一样东西——动物的皮革，最好是牛皮，用来做活塞的密封挑。没有密封挑，这风扇就是个漏气的破筛子。木板和管去后山的肥料堆里说不定能捡到，可是牛皮……哥，大前律法不准私自采杀耕牛，只有老死病死的牛才能让官府指定的屠户处理。唉，1张牛皮得要2两银子呢，咱们连半个铜板都没有。钱确实是个问题，1分钱难倒英雄汉，古人诚不欺我。小雅，这是咱爹留下的吧？这是娘生前留下的陪嫁，爹病重的时候想当掉，当破掌柜锅成色太差，又是碎的，连200文钱都不值，爹就留下来了。200文，足够买1张别人不要的臭牛皮了。小雅，你在家烧水，把家里所有的刀和锯子磨快，我出去进货。哥，你千万别去惹事啊！放心，读书人的事儿怎么能叫惹事儿？不错，这块杂木板虽然丑了点儿，但硬度足够做底座了。呵呵，我说这巷子里怎么一股穷酸的馊味儿？原来是咱们青山县大名鼎鼎的陈大秀才在刨食啊！少爷您看，他身上沾的全是烂菜叶和木屑，跟城东桥洞底下的乞丐一模一样。陈策，枉你当年还跟本少爷同窗3年，如今为了躲周家的30两赌债，竟然沦落到捡破烂的地步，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王秀才不在家背你的4书5详，跑来垃圾堆闻味儿，你这癖好倒是挺别致。这不那个扬言要卖空气的陈疯子吗？卖空气的本钱原来是靠捡垃圾啊！陈策，本少爷看你可怜，送你一首诗如何？听好了。昔日同窗诵经史，今朝巷尾扮狗屎。斯文扫地随风去，朽木不可雕也迟。王大诗人，史和史同音押韵，去和迟根本不押韵。你这平钻错乱，连打油诗都不如的破烂玩意儿，就别拿出来丢人现眼了。你一个捡破烂的疯子，敢评价本少爷的诗作？你手里的朽木能变出30两银子不成？你手里的折扇只能用来扇苍蝇，但我手里的朽木，3天后能把你的脸打肿。借过，别挡道。
陈策，你个疯子！你给本少爷等着，3天后我看你怎么死！多谢关心，死的时候一定通知你来随份子钱。张屠户，地上这张废牛皮怎么卖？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陈家那个要卖空气的风秀才。怎么吃不起猪肉，想买块臭牛皮回去熬汤喝？师傅，他怕是连熬汤的柴火都买不起。这牛皮边角破损，放了至少有4天了，已经开始发臭腐烂。官府不收，你留着也是扔掉。开个价。秀才，你问价？你有钱吗？你欠周家30两的事儿，整个青山县谁不知道？半块祖传碎玉，当铺开价200文，换你这张一文不值的烂皮子，你稳赚。玉佩勉强值几个大子儿，不过嘛，这张牛皮老子今天不想卖，老子想把它喂狗。收了钱不给货，张屠户，大白天的你想明抢？抢你怎么了？你个手无缚鸡之力的穷酸！不过老子今天心情好，你不是想要这张皮子吗？行啊，从老子裤裆底下钻过去，像狗一样把这张皮子叼走，老子就把它赏给你。否则你连半块玉佩也别想拿回去。钻，陈疯子，钻过去！这张屠户太欺负人了，好歹是个秀才，秀才怎么了？欠了阎王债的秀才连狗都不如。韩信当年还受过胯下之辱呢。张屠户，你最近是不是经常半夜惊醒，右侧肋骨下方隐隐作痛，小便赤黄，而且口中常有苦涩之味？你怎么知道？你眼白发黄，鼻头发红，且呼吸浑浊，这是肝胆火旺、油脂糊心之症。你这病若再每天喝酒吃肥肉，不出3个月，必将全身发黄、腹痛如绞，最后暴毙而亡。你个疯子，少在这里妖言惑众！老子身体好得很。我爹久病，我久病成医。你要是不信，现在用力按压你右侧肋下3寸的位置，看看是不是有刀割般的突痛。哎呦，疼死老子啦！这半块玉佩留着抓几服清肝理兰的药吧，算我积德行善，不用找灵了。这胯下之辱，你还是留着去地府给阎王爷表演吧。完了，陈家小子彻底疯魔了，这是要把垃圾搬回家当宝贝供着呀！笑吧，尽情的笑吧。这落后的时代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做工业的力量。哥，你这是从哪里弄来的死牛皮？太臭了！臭？小雅，这可是能改变大前王朝国运的黄金。看哥哥怎么徒手捏出一个奇迹。组装开始。哥，这就是你说的能改变大前国运的怪物。它长得好像一口拼凑起来的破棺材，而且还是好臭。外表虽然潦草，但灵魂绝对硬核。小雅，工业的美感不在于好看，而在于力量。哇，好大的风，比后山上的穿堂风还要大。这还只是空载测试，等把它接到高炉上，就能让火焰产生质变。小雅，你在家锁好门，哥哥去拿咱们的第1桶金。李老头，县衙催要的50把精铁农具，今天已经是最后期限了。你这铺子里除了废铁就是炉渣，你是不是想去大牢里吃牢饭？王班头，您明鉴啊，不是小人不肯出力，周家把县里上好的煤炭和铁矿全买断了，小人只能买到最下等的裂矿和湿柴，这炉火的温度根本上不去，铁矿石融化不了，打出来的农具全是脆的，一敲碎呀。哼，我管你买什么矿，县太爷只要东西，拿不出工具，明天一早不仅砸了你这铁匠铺，还要拿你下狱问罪。王班头息怒，这老李头也是被逼到了绝路。老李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只要你把这铁匠铺的地契以10两银子卖给我们周家，周家马上替你补齐这批农具的缺口，不仅不用坐牢，你还能拿10两银子回乡下养老，何必死撑呢？呸！钱掌柜，你们周家这是趁火打劫！我这铺子虽然破，但在青山县开了30年，地皮少说也值50两。
你们断了我的矿石来源，就是为了逼我贱卖祖产。我李铁牛就算死，也绝不把铺子卖给你们这帮吃人不吐骨头的畜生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老东西，我看你明天进了大牢，还有没有这么硬的骨头？明日午时，交不出东西，索拿问罪。走。都散了，都散了！一个将死之人的晦气铺子，有什么好看的？明天这里就是我们周家的了。师傅您别想不开啊，大不了咱们连夜逃出青山县。逃？往哪儿逃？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弄砸了官府的差事，逃到天涯海角也是死罪。狗剩，你一会儿去账房把剩下的几百文铜钱拿走。师傅这辈子没求过人，只求你明天来替师傅收个尸，别让师傅被乱葬岗的野狗啃了。掌柜的，买卖上门了。这房梁这么结实，上吊可惜了，不如砍了给我当柴烧。你不是那个欠了周家30两要卖空气的陈疯子吗？陈家小子，你跑到我这里发什么疯？老子今天没空听你念知乎者也，滚出去！李叔，我是来救你的命的，顺便也救救你这半死不活的炉火。李老头，你还真是有福气啊！一个马上要被砍头的风秀才，推着一口破棺材来救你。我看你们俩正好凑一对儿，黄泉路上面对面一起吹西北风。钱掌柜，你的牙齿上还沾着早上吃的韭菜叶，一把年纪了，嘴巴这么臭，是不是周家的主子平时不给你刷牙的水啊？你个死到临头的穷酸秀才，你敢骂我？我没时间理会乱吠的狗。李叔，你的问题我刚才门外听得一清二楚，煤炭劣质，矿石杂质多，对吧？既然听到了就赶紧滚！老子打铁30年，难道不知道裂矿出不了好铁？这道理还要你一个连锤子都没摸过的书生来教？裂矿出不了好铁，是因为你的温度不够。你这破皮老虎，拉一次漏半管风，推一次又要停顿，炉温撑死不过800度。别说融化裂矿，烤红薯都费劲。800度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这火势已经是青山县最大的了，你懂个屁的控火！拿一堆破烂木板跑来消遣老子，信不信老子一锤子砸碎你这破箱子？师父息怒！砸！你砸下去，你这30年的手艺就彻底断绝。你明天去大牢里蹲着，我就白白送给周家。你砸！李叔，你仔细看看我带来的是什么？这东西叫双动活塞风向，拉也出风，风力连绵不绝。只要你把它接在你的火炉上，我保证，半炷香之内，这炉子里的废渣全都会变成铁水。陈家小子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大话？连环风沙那是京城匠作剑才有的图纸，就凭你这几块破烂木头拼起来的垃圾，是不是大话？试过就知道。李叔，咱俩做个交易。什么交易？借你这火炉和铁砧半个时辰，如果炉火不旺，废铁不化，我陈策给你铁匠铺当10年免费苦力，端茶倒水打铁劈木，绝无怨言。白纸黑字，立刻画押。10年苦力？你欠了周家30两，3天后就没命了，哪来的10年给我当苦力？只要今天这火点起来，周家那30两就是个屁。我就问你，敢不敢赌？好，那要是火旺了呢？你要什么？我要这铁匠铺以后所有出产的纯利润抽5成。5成？你小子还真是穷疯了！好，老子今天反正也是要上吊的人了，就陪你这个疯子赌一把。要是火不旺，不用周家动手，老子今天先用铁锤敲断你的腿。按手印。契约已成，狗剩，过来帮忙，把这箱子推到炉子边上。拿黄泥来，把主管和炉口的缝隙全部封死，不能漏一丝风。装模作样，等会儿火熄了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收场。李叔，把你铺子里最劣质的铁矿石，还有那些打废的模具，全扔进炉子里。看好了，大前王朝的第一口工业级强风来了！狗剩，加炭！
风起！白燕，这怎么可能？李叔，准备铁锤！李叔，发什么愣？铁水都要烧干了，拿锤子打铁！啊，对，打铁！狗剩加钱，拿大锤！给老子起！砸！把里面的加高全给我敲出来！80！成型！狗剩，退后，取火！成了。这不可能！老天爷啊！我李铁牛这辈子竟然能打出这种神物！这些圈圈是什么？生锈了吗？花纹钢，这是传说中折叠锻打上百次才能出现的百炼钢花纹。京城的匠作剑3年才能出一把，这绝对是削铁如泥的宝刀啊！胡说八道！就用那几块废铜烂铁，半个时辰打出百炼钢。李铁娘，你为了保住铺子，连这种弥天大谎都敢撒了？是不是撒谎？验一验不就知道了？滚开，滚开！都给老子闪开！老钱，我听说这里出事了，县衙的人来封铺子了吗？这铺子的地契拿到手没有？管事大人，这陈疯子弄了个妖物木箱，不知道用了什么妖法，刚才炉子里的火冒白光啊！他还说打出了一把百炼钢。百炼钢？哈哈哈！陈策，你那30两银子还没凑齐，跑这里来装铁匠了？怎么想拿把破柴刀抵我的账？周管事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我这把刀不仅能抵你的账，还能买你一条胳膊。死鸭子嘴硬，一把破柴刀也敢叫嚣！你今天要是拿不出30两，老子现在就把你绑去沉江！周管事，听说你们周家护营用的刀都是高价从外地买来的精铁打造，号称吹毛断发，敢不敢拿出来跟我这把破柴刀碰一碰？小子，你找死！我这把刀可是纯正的精铁，花了5两银子买的，砍你的破柴刀就像切豆腐一样。这陈疯子惨了，精铁刀砍柴刀，那不是鸡蛋碰石头吗？李叔，这是你的作品，这第一刀你来。好，老子今天就豁出去了！这怎么可能？我的精铁刀没断，一点都没卷刃。好钢，妖术，真的是妖术，真的是百炼钢，削铁如泥啊！这铁匠不神了！周管事，你们周家的精铁似乎不太精啊，就这种破铜烂铁也敢垄断青山县的铁器生意？县太爷要的是50把，明天中午一把好刀打不出来，这铺子我周家要定了！让开，让开！刚才那清脆的断刃声，可是这把刀发出的。你是谁？鄙人姓沈，从州府来，做点兵器马匹的倒腾买卖。这位师傅，能否将你手里的刀借我一关？李叔，给他看，真金不怕火炼。吹毛断发，真的是天然的百段花纹，极品，简直是极品！这位小兄弟，这把刀我买了，开个价吧。沈老板，这可是青山县，这把刀来路不明，我沈万三在青州府做生意，还轮不到一个县城的管家来教我做事。小兄弟，你开价50两白银，少一个子儿都不卖。50两，这能买青山县半条街的院子了。陈疯子真敢狮子大开口啊！你想钱想疯了吧？50两买一把柴刀，谁买谁是冤大头。50两我要了。这种级别的花纹钢，拿到州府献给驻军统领，起码值200两，我赚大了。沈老板是个爽快人，钱货两清。周管事，3天期限没到，我的钱凑齐了。30两，带着你们周家的臭钱，带着那张废纸借条，从我眼前
滚！算你狠！陈策，你别得意的太早，咱们走着瞧。老五、老钱，我们走。陈公子，你不仅救了我的命，还保住了老李家30年的招牌呀！受我一拜。李叔，刚才契约上写的很清楚，这第一斤50两算我的。接下来你打出的所有农具和兵器利润分我一半。别说一半，就算全给你老汉，我也绝无二话。可是陈公子，县衙明天就要50把农具，这时间实在来不及啊！李叔，有了这台双动活塞风渡，再加上我教你的流水线锻造法，别说50把农具，明天中午之前，我让你打出100把。我要让周家的铁匠铺从明天起一件铁器都卖不出去。王班头，我看那老李头8成是连夜跑路了，这铺子一封，地契就是我们周家的了，到时候少不了班头您的茶水钱。哼，跑，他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。来人，把门给我踹开！一大早的踹什么门啊？门踹坏了，你们赔得起吗？老李头，你竟然没跑！好啊，交不出50把精铁工具，你今天要交带着镣铐游街。废话少说，时辰已到，东西呢？陈公子，有人来验货了。你要50把，这里是100把，多出来的50把，算作李铁匠铺孝敬县太爷的天头。100把，一晚上？假的，肯定是拿烂泥糊的次品，劣质矿石怎么可能一夜之间打出这么多好铁？王班头，你快验货，一敲就碎。好铁，百炼精铁，比县衙军械库里的刀还要锋利。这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障眼法，这上面连个缺口都没有。钱掌柜，你的牙口既然那么好，不如亲自咬一口试试，看看是我的镰刀硬，还是你周家的脸皮硬。老李，你这手艺真是绝了！县太爷要是看到这批货，定会重重有赏。来人，把这批蒙介装车带回县衙。李老板，以后县衙的铁器活全包给你了，告辞。钱掌柜，你的锁掉了，这铺子我李铁牛接着开，你还不滚？你们给我等着！周家不会放过你们的！废物，一群废物！垄断了矿石和木炭，竟然还能让他一夜之间打出100把精铁农具，我养你们有什么用？家主息怒，真不是属下办事不力。那个陈疯子造了一个巨大的怪木箱，只要一拉，那炉子里的火就冒白光啊，连废铁渣都能融成铁水。家主，那小子用的风箱确实邪门，李老头就是靠着那东西才把劣质矿石锻造成了精铁。如果不把那东西毁了，咱们周家的铁铺以后就别想在青山县卖出1寸铁。既然问题出在那个木箱上，那就把它解决掉。家主的意思是做掉陈策，愚蠢。陈策刚给县衙交了一大批精良的农具，现在正是县太爷眼前的红人，你现在去杀他，是嫌我们周家死得不够快吗？陈策不过是个书生，那木箱才是关键，他能造，我们就不能毁。带上你手底下所有的人，去把老李铁匠铺给我砸了，记住，重点砸那个木箱，砸成木屑。管事，你带上银票，去把全县所有的木匠全给我雇下来，所有的木板主管全给我买断，我看他拿什么重造。家主英明，属下这就去办。今天过后，青山县再无陈策立足之地。作孽呀！我的铺子，我的箱子啊！砸得好，老李头，我看你以后拿什么打铁？兄弟们，撤！陈大哥，周家的人把风扇砸了。
毁了。陈公子，我对不起你，我没护住咱们的命根子呀。周家把全县的木头都买断了，我们再也造不出来了。多大点事儿，砸了就砸了，哭什么？砸了就砸了，那可是咱们翻身的本钱，没那风扇，铺子明天就得关门。李叔，你以为我凭什么敢大摇大摆的把这机器摆在明面上？我就是在等他们来砸，他们以为砸了一个箱子就能堵住我们的后路，简直愚蠢透顶。狗剩，出门去城西的破庙，去城南的贫民窟，把全县被所有周家逼得吃不上、快要破产的穷铁匠，全部给我叫到集市的空地上去。叫他们干啥呀，陈大哥？干啥？我要当全县铁匠的祖师爷。老李头，你徒弟把我们叫来干啥？我们连买木炭的钱都没了，明天就要卖儿卖女了。是啊，周家把活路全断了，大家伙就等着饿死吧。都给我闭嘴，听好了，周家断了你们的优质矿石，断了你们的好木炭，但今天我给你们一条生路。这是双洞活塞封上的图纸，老李铁匠铺昨晚打出100把精铁农具，靠的就是这东西。只要有它，你们用路边捡来的劣质杂木当柴火，用满是杂质的废铁当原料，照样能打出削铁如泥的金刚。金刚？用废铁打金刚？这图纸得卖多少钱？我们买不起啊！不要钱，图纸免费送。不仅图纸免费，我陈策亲自上门教你们组装。陈公子，你是活菩萨！先别急着谢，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图纸我白送，技术我白教，但我有一个条件。陈公子，您说，要命我们都给。从今往后，你们打出的每一件铁器，我要抽1成的净利润作为专利费。只要你们答应，这青山县的铁器市场就是你们的天下。1成？周家抽我们7成，1成算个屁！陈公子，以后您就是我们全县铁匠的祖师爷。拜见祖师爷！管事，他把那妖物的图纸送人了，30多家铁坊，这要是全造出来，完了，周家的铁矿和木炭全砸在手里了。他不用好矿也能出好铁，这是要断我们周家的根啊！周管事，砸坏一个木箱容易，你能砸烂30个吗？你能砸烂这全县铁匠翻身的希望吗？陈公子，这是城西王记铁铺这个月的专利费，一共15两银子，您点点。不用点了，用人不疑。下一个，自从用了您的风扇，废铁变金刚，生意好的踩破门槛呀！祖师爷，这是我们赵家铺子的10两银子，多亏了您的图纸，周家那个黑心炭厂昨天直接关门大惊了，痛快，太痛快了！陈公子，这半个月全县35铁匠铺的份子费加起来，足足有300两白银。咱们现在算是青山县首富之下第1人了。这钱您打算买几百亩良田，还是去城里置办几套大宅子？买田买宅子？李叔，你的格局太小了，农业的回报率太低。陈大哥，那您打算买啥？买金子吗？我要买城外那座寸草不生的落雁峰。落雁峰？陈公子，你疯了！那地方全是石头，连根杂草都不长，一年四季刮邪风，邪门的很，白送都没人要，你买它干嘛？李叔，你不懂，那地方刮的不是邪风，那刮的是白花花的银子。走，去衙门过户。左边拉紧，榫卯对齐，打入木隙，底座必须稳。陈大哥，木板全运上来了，
可是这架子建得比城墙还高，到底是用来干啥的呀？造一个能把风抓住的怪兽。少爷，风太大了，咱们回去吧。回什么回？本少爷今天特地来看这个疯子的笑话。哈哈，策，我听城里人说你花了100两银子买下了这座破山头，我还以为你要建什么风水宝塔，原来是建了个巨大的鸡笼。怎么，秀才考不上，改掉当木匠啦？王秀才，你的脸消肿了吗？上次被我撞进泥坑，衣服洗干净了没？你少逞口舌之快！你花光了赚来的300两银子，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建这么个没用的破木架，我看你就是脑疾又犯了。没用。王秀才，你读了一肚子圣贤书，却连最基础的动力转化都不懂。等这东西转起来，你就会知道什么叫做人力不可抗拒的奇迹。哼！奇迹？本少爷只看到一个彻头彻尾的蠢货，你就等着破产了。周管事，您这招真是高啊！那落雁峰本就是咱们周家废弃的荒山，您一转手卖给他100两，净赚100两白银呐！那小子靠风勺赚了点钱，就不知道天高地厚了。我故意让人放出风声，说落雁峰风水好，他竟然真上当了。管事，他建那么高个木头架子，到底图啥？图个吉利吧！随他折腾，木架子建得再高，也生不出粮食，打不出铁。等他钱花光了，青山县的铁器生意迟早还是我们周家的。走，回去查账。老天爷啊！这么高的木塔，那山叶比我家屋顶还要大。陈疯子这回是真的疯彻底了，这东西除了当风还能干嘛？陈策，听说你今天这破木匠子要开张，我特地带了2袋上好的小麦来给你捧场。陈公子，我们周家在城外有50头骡子，日夜不停的拉磨，一天能磨出500斤面粉。你这破架子，一头牲口都没有，难不成让这大风帮你推磨？李叔，检查转动头。周成抹了猪油，齿轮咬合正常。狗剩，解开帆布绑绳。绑绳一解开。周管事，你说你家有50头骡子，那你今天睁大狗眼看清楚，我这头看不见摸不着的骡子脾气有多大？迎风。转起来了，那没有牛拉，木头自己转起来了。妖术，真的是妖术！转了，石磨转了。周管事，别愣着，把你的小麦倒进来。陈大哥，太快了，我袋子都装不过来了。神仙显灵了，没有牲口也能出面粉，这速度抵得上10头骡子一起拉呀！太可怕了，这风真的能干活？陈疯子不，陈公子是神人啊！这有悖常理，圣人书里没写过风能推磨。出粉率极高，细腻无渣。周管事，这半炷香的时间，你的50头骡子能磨出这么多面吗？不可能。你这怪物不用吃草，不用歇息，只要有风就能一直转，这要碾死我们周家的磨坊啊！你以为我买落雁峰是当冤大头？你以为那100两银子是你赚了？周管事，这叫工业垄断。从今天起，青山县所有的面粉加工，我陈策包了。你们周家那50头骡子可以拉去屠宰场卖肉了。完了，全完了！不用草料，人力省，它的成本连我们的1成都不到。陈策，你欺人太甚！我周家在青山县根深蒂固，你以为靠这一个破风车就能扳倒我们？一个不够，那就建10个。青山县的风从今天起姓陈了。小雅，送客。听见没？我哥让你们滚，快滚！带着你们的空麻袋滚！
面，他竟然用齿轮连着风车去揉面。青山县的所有面坊，现在全是那个陈策的机器。不仅是面厂，他现在的风力产业链，连锯木头、打铁、磨面，全部实现半自动化了。家主，咱们家那几十个作坊，现在连他的1成效率都没有，根本没法卖。他手里到底有多少齿轮，多少图纸？家主，要不我们去县衙举报他非法扩建，或者干脆去州府告御状，说他以邪术坏民生。去写奏折。陈策既然想靠风成名，那我就让他变成真正的风，去州府告他，说他造的风车干扰了地方龙脉，让青山县风雨失调。只要州府的巡抚带兵进驻，别说他那些齿轮，就是他那颗脑袋，我也要让他风吹不动。哥，县令说州府巡抚马上要来，指名道姓要查你的风车，这可怎么办？陈公子，要不咱们连夜把齿轮拆了，藏进山里。拆？为什么要拆？他想告我，那得看我陈策给不给他这个机会。工业革命的齿轮一旦转动，就是神仙也拦不住。通知全县铁匠，把咱们最新造的风车动力更连拿出来。巡抚大人要是问起来，我就告诉他，我卖的不是风，我卖的是大钱的粮食。更犁？那东西不是只有牛能拉吗？明天我要让州府巡抚亲眼看看，什么叫做不需要1头耕牛就能让万亩良田翻身的奇迹。去准备吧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周家主，您这是3000两白银，青山县3年的税收加起来也没有这么多啊。大人，这只是个见面礼，只要大人帮我办妥一件事，事成之后还有3000两奉上，外加周家在城南的2间旺兔地契。周家主，本官可是朝廷命官，那陈策最近造的精铁农具，确实让本官在州府面前长了脸。你要本官动他，这不好办啊！大人糊涂啊！陈策不过是个没背景的寒门书生，他那农具能给您长1次脸，但他现在的所作所为，却是在断您的官运。大人您看，这都入秋了，青山县已经整整1个月滴雨未下，护城河的水位降了3尺。若是再不下雨，秋收绝产，饥民闹市，您这乌纱帽还保得住吗？本官正为此事发愁，可这天不下雨，关陈策什么事？怎么不关他的事？大人，那落雁峰原本是死地，陈策在那里建了一个高耸入云的怪物木塔，日夜不停地转动。大人，那叫借尸还魂，妖术西天。陈策造的那个巨大风车，扇叶犹如妖魔的手臂，正是那怪着日线上空的雨云全给扇走了。不仅扇走了雨云，还吸食了咱们大钱的国运龙脉呀！这风车把雨云扇走了，这等荒谬之言，州府上面能信吗？荒不荒谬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百姓信不信。只要大人您贴出告示，定性那是妖物，饥民的怒火就会全部发泄到陈策身上，到时候您就是顺应民意、斩妖除魔的青天大老爷，这旱灾的罪责也就不用您来背了。好，妖言惑众，破坏风水，致使大旱，本官这就签发海捕文书，查封工坊，将这妖人打入死牢。哥，喝口汤吧。这天真是邪门了，越来越热，一丝云彩都没有，山下的河床都露出来了。气压异常升高，湿度极度下降，这是典型的大旱前兆。小雅，通知李叔他们，铁器农具先停一停。陈大哥，为啥停啊？城里的商行还在催货呢。农田要是连水都没有了，要镰刀和锄头有什么用？陈公子，这管子弯弯绕绕的，真能把水吸上来？只要风车还在转，动力源源不断，别说抽水，就算抽干一个池塘也不在话下。不好了，衙门的人来了，好多官差！县太爷办案，闲杂人等统统退下，敢抗法者，杀无赦！王班头，咱们可是刚给县衙打了农具，陈公子犯了什么法？你们带这么多人来抓人？犯了什么法？
本官今天就让你们死个明白！他青山县寒分生员陈策，不思报效朝廷，反行奇迹一庙，在此山巅私建巨型妖物木塔，此物日夜扇动，扇走满天雨云，吸食大乾龙脉，致使我青山县大旱不雨，民不聊生。今剥夺其秀才功名，查封妖塔，将妖人陈策打入死牢，秋后问斩。放屁！风车是靠风吹才转的，怎么可能把雨云扇走？你们这是胡说八道！大胆贱民！风车若不是妖物，为何他一建起来，青山县就再也没下过一滴雨？陈策，你为了自己赚钱，罔顾全县百姓的死活，你该当何罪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县令大人，雨水的形成是因为水汽蒸发遇冷愣结，风车的叶片只能改变局部空气流速。你竟然说我的木头架子能扇走几千米高空的雨云？如果我真有这呼风唤雨的本事，我现在就该一扇子把你的县衙扇飞！大胆狂徒，死到临头还敢用这妖言狡辩！王班头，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拿下！如有反抗，就地格杀！我看谁敢动陈公子！兄弟们，跟他们拼了！拼了！保护祖师爷！都给我住手！退下！陈公子，他们这是要你的命啊！进了死牢就出不来了。李叔，咱们是手艺人，是商人，不是造反的山贼。只要你们手里的锤子砸在官差身上，你们全家老小都是谋反的死罪。哥，我不要你走，他们会杀了你的。小雅听话，哥哥教过你，遇到疯狗咬人，不要用拳头打，要用笼子关。带上吧。陈公子得罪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陈策，你也有今天！我看你这次拿什么翻盘！来人，把工坊的门给我贴上封天！那座木塔，明天派人一把火烧了。你烧一个试试。周家主，县令大人，记住了，你们今天封的不是我的工坊，而是整个青山县活下去的命脉。押走，赶紧押走，打入天牢最底层。大名鼎鼎的陈祖师爷，这天牢的滋味如何？这里的风水可比你那落雁峰好多了吧？周家主大半夜的不去守着你家那几万斤发霉的陈麦，跑到这臭烘烘的地方来看我，怎么？你家也破产，来这儿蹲局子了？牙尖嘴净，陈策，都到了这步田地，你还装什么硬骨头？县令已经拟好了判决文书，3日后游街示众，秋后直接问斩。你那妹妹，我也花10两银子买下来了，明天就送到翠红楼去接客。周家主，你是个商人，商人无利不起早。你半夜来死牢，绝对不是为了告诉我这些废话的。说吧，你的条件。跟聪明人说话就是省力气。只要你在这份工坊无偿转让契约上签字画押，把你那风车和打铁机器的图纸全部交出来，我保证你明天就能活着走出青山县。你妹妹我也会完璧归赵。只要你交出技术，周家大人大量，给你留条狗命，否则明年的今天就是你兄妹俩的忌日。周家主啊，周家主，你以为你赢了？你以为抢走了我的齿轮和图纸，你们这群只会用算盘放高利贷的封建土老帽就能玩得转工业？你笑什么？你死到临头了，签不签？我不签。周家主，你今天在山上有没有感觉到一丝微风？什么意思？气压极低，风向转南，空气干燥的能擦出火星。我不用看天象，我只用物理定律就能算出，青山县马上就要迎来100年不遇的特大旱灾。大旱又如何？我周家粮仓里囤积了10万担粮食，越是旱灾，我周家的粮食卖得越贵。灾民连树皮都没得啃的时候，
还得拿着地契来求我买面粉。愚蠢！饥荒一旦爆发，灾民变成了暴民，你以为你那几十个护院挡得住几万个饿疯了的灾民去砸你的粮仓吗？县令那点微末的衙役镇得住几万人的暴动吗？到了那个时候，能把几丈不深的地下水抽上来救命的，全天下只有我陈策的那座风车。你胡说！那风车只会磨面和打铁。反正我不出去，不出7日，青山县就会大乱。你还有那个蠢货县令会亲自来到这大牢门口，跪在地上求我出去。疯子，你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！我们走。县太爷，救命啊！这水车根本够不着水面，地里的庄稼全旱死了。求大老爷开仓放粮，救救青山县的百姓吧！滚开！本官要是能变出水来，还用来这里视察？大人，西乡的13个村子也全部断水了，井都打不出泥浆了。再这么下去，不出3天，全县都要绝收。这天撒的老天爷，怎么说旱就旱？钦差巡抚马上就要下来视察，这个时候绝收，本官的脑袋还要不要了？大人，您忘了7天前那个被您抓进死牢的陈策，他说过青山县马上会有100年不遇的大旱。他真的算准了？不仅算准了大旱，大人，如今河水下降，人力水车彻底成了摆设，能把这么深的水抽上来的，恐怕只有他造的那个风车怪物了。放肆！那风车是本官亲自定性的妖物，是他用妖术扇走了雨云，才导致的大旱。你让本官去求一个妖人，本官的脸往哪儿搁？属下不敢。可是大人，城里的难民越来越多了，周家今天一早又把粮价翻了1倍。翻了1倍？周八平这是要逼反百姓了！走，回县衙。斗米1两，昨天还是斗米300文，你们怎么不去抢？抢哪有卖粮食赚钱快？现在全县大旱，颗粒无收。县掌柜，求求你行行好，我家里80岁的老娘快饿死了，我把祖传的银簪子当了，就换了500文，您卖我半斗米吧。你滚一边去！500文现在连1碗麸皮都买不到，没钱就回家等死！你们周家垄断粮食，这是要把我们往死里逼呀！大家冲进去抢粮食！我看谁敢动！这粮食是我周家真金白银买来的，我想卖多少钱就卖多少钱。大钱律法保护商贾财产，你们要是敢抢，县太爷的板子可不认人。县太爷就是被你们周家的银子喂饱的狗。我想起来了，陈公子被抓那天说过，周家就是想发国簪财。陈公子说只有他的风车能救我们。对，陈公子是被冤枉的，他不是妖人，周家才是吸血的恶鬼。大家给我去走，逼县太爷放了陈公子，放陈公子出山。去县衙，放陈公子，开仓放粮，开仓放粮。家主，他们去县衙了，这要是闹出民变，慌什么？一群泥腿子而已。县衙有高墙大院，还有几百号衙役，他们还能翻了天不成？关门，上板子！陈公子，吃饭了。今天给您加了烧鸡，还有一壶上好的竹叶青。老刘，外面现在1斗米卖多少钱了？1两银子。周家那帮畜生简直不是人。陈公子，多亏了您7天前让我把家里散碎银子全换成糙米，要不然我一家老小都得饿死。您可真是神机妙算啊！这不是神机妙算，这叫经济学周期规律。旱灾必然导致粮食减产，垄断资本必然会趁机拉高价格。
这是刻在人性贪婪里的公式，比算盘还要准。我不懂什么经济学，但我知道您绝对不是妖人。现在外面全乱套了，上万个流民把县衙给围了。围了？这么快？看来周家主比我想象的还要蠢，我还以为他能多撑2年。陈公子，流民都喊着让县太爷放您出去，说只有您的风车能提水救命。您说县太爷会放你吗？他可是收了周家3000两银子啊！3000两银子买不来一条命。县令是个官民，要是灾民造反冲破县衙，上面派兵镇压的第一件事就是砍了他的脑袋，平息民愤。老刘，把牢门擦干净。县令大人的轿子快到了啊！县太爷要亲自下大牢，这可是从来没有过的事啊！他不来，我就不走。狗官，开门！放了陈公子！放陈公子！我们要活命！大人，顶不住了，兄弟们根本不敢还手，难民太多了，城外灾民还在往这儿涌，大门最多再撑1炷香。东尊，不能再犹豫了，大门一破，咱们全得没命。本官该怎么办？去调兵，去守备营调兵镇压。调什么兵？军户家属都在难民堆里，调兵就是逼军队划片。大人，解铃还须系铃人，难民只认陈策。放了他，本官亲自定的妖人罪名。放了他，本官威信何在？还有周家的3000两银子。东主，命都没了，要银子有什么用？威信挡得住1万把锄头吗？巡抚明天就到，这事儿捅上去，咱们全族都得掉脑袋。备轿，快备轿！去天牢，本官去求那个祖宗出山。陈公子，谁啊？中午的扰人清梦，不知道死囚也要睡午觉的吗？是我，是本官啊！陈公子，本官查明了，那日抓你实属周家诬陷。公子造的风车乃是利国利民的神器，绝非妖物。本官特来请公子出狱。哦，县令大人亲自来接我。可是我记得通缉令上白纸黑字写着，我吸食大钱国运，致使大旱，秋后问斩。这死牢的干草堆挺舒服的，我不想出去了。公子莫要说笑，外面1万多暴民，快把衙门拆了！只要公子答应出狱提水救灾，本官立刻当销毁通缉令，恢复公子秀才功名。恢复功名？县令大人，我被你像拖狗一样拖进这死牢，名誉扫地。你一句话抓我，一句话放我，你当我是什么？那公子要如何才肯出去？第一，打开牢门，你亲自给我解开这镣铐。好，老刘，开门，我亲自解。第二，周家囤积居奇，哄抬粮价，逼迫良民。我要你立刻签发查抄令，把周家的粮仓给我全部封了，开仓放粮。东军，这查抄周家那3000两的事，要是被周家抖出来，不查抄周家，门外的灾民就会查抄你们，自己选。查，立刻查！王班头，你拿本官的手绢去把周家粮行给我围了，1粒米都不准他们带走，属下遵命。陈公子，这2个条件本官都答应了，第3个条件是什么？求公子快一步吧。第3个条件，我要你把你的8台大轿停在牢门口，本公子要坐着县太爷的轿子，风风光光的出着天牢。我要让全县百姓看着，是谁在救青山县的命。这与理不合啊！8台大轿乃是朝廷命官的仪仗，既然不合，那就让门外那1万把锄头来跟你讲讲道理。我答应，我全答应。陈祖宗，我给您下跪了，您做我的轿子，您就是青山县的活菩萨，求您出山。起轿，去公房。让这大钱王朝看看，什么叫做真正的工业奇迹。1、2、3！冲进去，救出陈公子！
这是唱的哪一出？县太爷要跑路？师傅，县太爷怎么站在轿子外面？那轿子里坐的是谁啊？青山县的父老乡亲们，切莫动手，切莫动手啊！陈公子，您看这乡亲们都来接您了，您请下轿吧。陈公子，您没事儿，他们没对您动刑。李叔，我都坐着县差爷的八抬大轿了，谁敢对我动刑？是不是啊，县令大人？是，谁敢动陈公子一根汗毛，本官诛他9族。狗官，你前几天不是还发通缉令，说陈公子是吸食龙脉的妖人吗？大人，百姓们有疑问，你不解释一下吗？乡亲们，天大的误会！本官是受了城东周家的蒙蔽和贿赂，陈公子乃是我青山县百年难遇的旷世奇才，他造的风车是救苦救难的神器。本官已查明真相，恢复陈公子的功名。从今往后，陈公子的话就是本官的话。乡亲们，大旱无情，但人祸更多。我知道你们现在最缺的是粮食，周家垄断粮行，斗米1两，这是在喝你们的血。陈公子，我们买不起啊，家里孩子已经饿了3天了。王班头，县令大人的手谕拿到了吗？回公子的话，手谕在此，县衙所有衙卫已集结完毕，去把周家的大门给我砸了，查封周家所有粮仓，将囤积的10万担陈麦立刻搬到机场，按大旱前的原价开仓放粮，谁敢阻拦，按谋反罪就地正法。陈公子万岁！开仓放粮，开仓放粮！家主发财了！今天上午短短2个时辰，咱们就卖出去了300斗糙米，收进来了整整300两白银呢。这些泥腿子为了活命，连祖传的玉佩都拿来换粮食了。家主英明，那些暴民去围攻县衙，陈策他肯定已经没命了。3000两银子买他1条命，太划算。等暴民散了，面粉价格再翻1倍。怎么回事？谁敢在周家撒野？周家主，好兴致，外面饿殍遍地，你在这吃冰镇西瓜。王班头，带兵闯入我周家私宅，意欲何为？王班头，是不是有误会？我们愿意出2万两银子，帮县太爷镇压暴民。哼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县令大人的亲笔手谕。周家囤积居奇，哄抬粮价，罪大恶极。开仓放粮，那可是我们花真金白银买的，县太爷不能过河拆桥啊！陈策这不是死了吗？陈策，陈公子现在正坐在县太爷的8条大轿上，指挥我们搭棚施粥呢。你们周家的10万担粮食全归陈公子调配了。陈策没死，他还做了8台大轿，我的粮食，我的家产，全部锁上镣铐，带走。后院粮仓立刻贴封田，组织人手运粮。陈公子，这管子足足4丈长，中间全是挑片打的麻花卷儿，这东西真能把水吸上10米高。这叫阿玛米德螺旋水泵，管内螺旋叶片高速旋转，水就会被螺旋面一步步向上推挤，只要动力不断，就能对抗重力。陈公子，这管子连提桶都没有，就靠中间那根麻花转，这能行吗？灾民都看着呢，出不了水要出事的呀！县令大人，科学不相信如果，他只相信定律。闭上嘴，看好了。斗胜，把吸水口插进河底泥水潭，用石头固定死。插进去了，陈大哥，绑死结了。管体固定完毕。陈公子，动力源怎么接？这东西几千斤重，30个铁匠推磨也转不动啊！谁说要用人力了？把落雁峰上的传动皮带拉过来。锁死烤扣，咬合齿轮。大前王朝的第1次水利工业革命起转。
转了！那巨大的铁马转起来了，可是水呢？对啊，没出水啊，管子里全是响声。陈公子，是不是哪里漏气了？让子弹飞一会儿，水再往上爬。5、4、3、2、1。水，是水，真的冲上来了！10米高的河底冲上来了！老天爷显灵了，龙老爷显灵了，庄稼有救了，我们不用死了。陈公子，这不是奇迹一貌，这是夺天地造化呀！神仙，陈公子您就是活神仙，下官有眼无珠，下官给您立长生牌位。立牌配就免了。县令大人，这台机器的专利费，还有刚才那10万担粮食的调配费，记得去我的工坊结一下。啊？还要结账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我费这么大劲，真的只是为了当个好人？这位老张，本官碧儿从州府来收粮，听说青山县大旱月余，为何这地里的庄稼长得如此喜人？外乡客，你消息闭塞了吧？咱们青山县早就不用靠天吃饭了。陈公子在河边造了个大铁管子，把河底的泥水全抽上来了。现在家家户户的水渠都是满的。老张莫开玩笑，河水干涸，水车根本够不到水面，哪有铁管子能自己往上吸水的？难不成是龙王爷在里面吹气？什么龙王爷？那是陈公子的阿基米德水泵，靠的是落雁峰上的大风车。你们自己去河边看看就知道了。不跟你们闲扯了，我去给陈公子的工坊送菜去。风车带动铁管吸水，闻所未闻。走，去护城河边看看这出好戏。陈公子，您看这水也抽上来了，灾情也缓解了。您什么时候有空，帮下官在这折子上签个字？就说下官全力配合您抗旱救灾，没功劳也有苦劳啊。这买卖你做的挺划算。公子明鉴，那3000两银子下官一分没动，全封存在衙门库房里，准备用来购买公子的铁器，支援农耕。别痛，手指头不要了吗？下官青山县令不知巡抚大人微服私访，有失远迎，死罪死罪！大胆狂徒，见到巡抚大人为何不跪？大钱律法有功名在身的生员，见官可免跪。我的秀才功名，县令大人昨天刚给我恢复。是，陈公子是生员，不用跪。你就是陈策。本官在州府就听闻青山县出了个造风车引大旱的妖人，本官今日特来查办。大人若要查办妖人，恐怕来错地方。妖人只会做法事骗钱，而我在救青山县10万百姓的命。这东西真的是靠风力转动的，不需要一头耕牛，不需要一个人力，就能把1丈深的水抽上来。风力转化为机供力，只要起风，这台机器就能12个时辰日夜不休。大人，大钱的农田如果有10万台这样的水泵，您觉得还会怕旱灾吗？县令，如此利国利民的旷世奇才，你折子上为何写他妖言惑民？你这县令是不想当了吗？大人冤枉啊！下官是受了城东周家的蛊惑，周家垄断粮行，哄抬物价，企图借旱灾发国难财。下官已经将周家全家下狱，正准备向大人禀报啊！哼，你以为本官不知道你收了周家的黑钱，把周家家主给本官押到公堂？本官今日要亲自审理此案。傅大人，草民冤枉啊！草民是正经买卖人。大人，陈策造妖物迷惑县令，夺我周家家产，那风车真的是妖物啊！放肆！本官亲眼所见，那提水神器救活了万亩良田，你还敢满口妖言？
这是你周家粮行的密账，灾前斗米10文，灾后斗米1两，翻了100倍。你囤积10万担粮食拒不发售，致使城外饿死数百灾民。大钱律法，灾荒哄抬粮价者，等同谋反。掌门，怎么会在你们手里？周家主，你粮行的伙计也要吃饭，我只用了10斤面粉，他就把这本账册从你床底下偷出来了。我早说过，资本的垄断在绝对的降维打击面前不堪一击。陈策，你个小畜生，你断我周家100年基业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100年基业，靠吸老百姓的血建立起来的基业早就该塌了，我不过是往这腐朽的珠子上踹了最后一脚而已。来人！周家家主图谋不轨，囤积居奇，剥夺所有家产充公，全家老小流放3000里，立刻押入死牢，秋后问斩。大人英明，大人青天大老爷。县令受贿渎职，本该同罪，但念在你最后关头开仓放粮，协助陈策救灾有功的份上，水，是水，真的冲上来了，10米高的河底冲上来了，老天爷显灵了，龙老爷显灵了。陈公子，这不是奇迹一貌，这是夺天地造化呀！神仙，陈公子您就是活神仙，下官有眼无珠，下官给您立长生牌位。立牌配就免了。县令大人，这台机器的专利费，还有刚才那10万担粮食的调配费，记得去我的工坊结一下。啊！青山县的落雁峰，方圆50里全划为你的私人封地，兵部所需的金刚兵器，工部所需的农具水车，全部交由你来督造。既然大人如此痛快，那草民就不客气了。不过这风力终究受天气制约，我还需要大人帮我调拨一批上好的石炭和精铜。你要精铜和石炭做什么？打铁用铁矿不就行了？风力只是开胃菜，接下来我要烧开一壶水，我要用这壶水产生的蒸汽，推着大钱的铁甲战船去征服这4海8荒。好，你要什么，本官给什么。大钱的国运，本官就压在你身上了。